再次出发，行进在非洲广阔的大草原上，一望无边。开车的是一个当地的小伙，路况很熟，速度也超快。我们不时会看见路边有一个个黄色的小土堆，停下车来看看。原来这个黄土堆是蚂蚁的窝，被称为蚂蚁城堡。它很坚硬，有很多大大小小的洞，不知道它们是不是也自己划分了入口和出口呢？旁边还有好几个呢。听说这种蚂蚁城堡有的可以高达7米。那边还有，那里也有，那儿也有。旁边树上的小果子，不知道能不能吃啊？在这边，我们发现一个更大的蚂蚁城堡，比我人还高出很多，有好大一个洞呢。这是它的城门吗？这么大的洞，我都可以钻进去了。蚂蚁是怎样建造出这样硬而高大的城堡啊？看着这精美坚固的城堡，不由让我感叹非洲大地的神奇。